好，那个医院数哈，这两天还有有些地方首长说这个医院的病床数哈的问题，我们是不是请那个十次再让大家把这事情再澄清一下？好，那指挥官还有我们各位媒体女士先生，那么以下呢，就目前的医疗准备的情形哈，还有相关的运用，那么跟各位做一个说明。那首先是说明有关于专责病房的部分，就是收治这个确诊个案的专责病房。那么昨日呢，有一些数字上计算上的差异，那么主要来自于我们收治的是房间数或者是病床数的计算单位的不同。那么过去呢，我们都是一人一室为收治，但是随着疫情的发展，那么多数现在都是已经是确诊者。那么为了让更多的这个病人能够及时的收到照顾，所以我们现在呢已经回归到原本病床的这个设置的空间，所以目前的统计，全国那么开设有专责病房的医院共180家，那么截至今天上午，那么一共呢房间数是4201间，那么床数是9646床。那么空间的部分呢，还余2579间，那么算它的计算它的床位的话是7676床。那么至于在双北地区的，那么房间数呢已经开设到1378间，那么达2836床。那目前的空床的情形呢，那么大概在双北地区有320间，那么床数是1500多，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另外在这个加护病房也是在这一次的 COVID 的收治的时候很大的一个挑战。那目前我们已经责成各个重度级的急救责任医院共46家，那么要开设专门收治这个 COVID 的重症病人的加护病房，称为专责 ICU。那专责 ICU 截至今日呢，全国共开设577张的这个专责的 ICU。那目前呢，空床还有429。那当然，双北地区是比较吃紧的。好，双北地区开设177张的专责 ICU， 那么上午的空床是达97床。那么至于全国的加护病房呢，是有3990张。那么空床目前早上是1137，那我们也在鼓励这个现有的这个加护病房呢，能够呢分批的做一些改装，来扩大收治这个COVID-19 的这个重症患者。那至于在负压隔离病房的部分呢，那么全国的负压隔离病房是919张，那么今天上午的话是空床是391，双北地区那么原本设置231张，那么空床数呢是43间。好，那么这个我们现在的政策上是希望呢尽量把负压隔离病房留给需要插管使用呼吸器的这个病患来使用。这个是有关于医疗资源的部分，在这里做一个说明，但是也要借这个机会来呼吁，那么医疗资源那么还是要大家一起来珍惜，所以应该呼吁民众呢要配合整个指挥中心的防疫措施，那么分流来这个接受治疗。那么同时也借这个机会感谢所有的第一线的医护人员投入照顾这些患者。那么我们过去有提出的这些医护人员照顾 COVID 病人的这个津贴呢，我们也都从宽来列计。以上的说明。